然后呢，其实刚唱那首歌的时候，就是蛮有感触的，因为以前做音乐都是我自己原作，然后做了4年，我现在20岁。 下一首歌，如果你们有谈过恋爱，不管你们几岁，然后有很多大哥大姐都看到，你们一定有失恋过。然后下一首歌也是我一个月前发的新歌，这首歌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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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